天天的，非得让我来认亲，让我瞧瞧咋回事。哥哥刚回来，家里情况我慢慢给你介绍。孟叔，你们确定让我跟他联姻？我陆家要的是能带出去见人的丈夫，不是一个不懂礼数的东北糙汉。这话虽不好听，但句句属实。你最好先学学规矩，免得丢了我们孟家的人。姐姐知涵姐，你们别这样说哥哥，他从小在外面长大，不懂这些也正常，我会慢慢教他的。哟，这是咋回事啊？我这前脚刚踏进家门，你们就组团给我开批斗大会呗？你这是什么态度？舒言好心给你拿拖鞋，你还不领情？哼，好心？孟舒言，你脚上穿的是今年秋冬新款吧？给我拿的这双破鞋是从哪个犄角旮旯翻出来的啊？哥哥，你误会了，这是我以前穿过的。我想着咱们身形差不多，你可能穿的习惯。你连话都不会好好说，一回来就欺负舒言，果然是个没教养的。你哪根葱啊？我是你未婚妻。哎呀妈呀，未婚妻呀！那我问你个事儿，你说我不懂礼数，那你刚才当着老些人的面对着我这刚进门的未婚夫一顿损到巴巴个没完，这算啥礼数？你们京北陆家叫人就这德行？你能不能注意场合，别在这里丢人现眼。我靠，你是我亲姐不？我颠了14个点的硬座火车过来的，你连个路上累了吧都没有，一见面就逼着我学你们那套破规矩。你们把我扔东北18年，那时候咋没人寻思教我这些呢？哥哥，你别生气，姐姐和知涵姐只是太着急了。你刚回来，什么都不熟，我可以慢慢教你的。铁蛋儿，一路累了吧？别跟他们计较。哼。孟叔，联姻的事，我回去跟我爸重新谈。铁蛋儿啊，别在意。爸，到了啊，这家人挺有说道啊。哪个王八犊子欺负你了？说，爸这就买票，非得削他一顿。爸别操心了啊，我能整。行了，别围着了，我的房间搁哪儿呢？带路。哼，合着是打算给我来个下马威是吧？我倒要瞅瞅你们还能整出啥幺蛾吗？哥哥，这个汤养胃的，你尝尝。哼，铁蛋，你用筷子的姿势不太对，以后出去吃饭会被人笑话的。姐姐，哥哥以前没人教嘛，慢慢来。我小时候也是爸爸妈妈教了我好久才学会的呢。哼，我筷子能夹上菜不就完事儿了？你管我咋握干啥？嫌瞅着别扭你就把眼闭上，又没人硬逼你看啊。行了，都好好吃饭。妈知道你委屈，但今天先别。哥哥，我知道你心里不舒服，姐姐就那个性子，你别往心里去。有什么不懂的，你随时问我，我一定帮你。哼，孟舒言，你刚才当着全家面埋汰我说我筷子都使不顶会，得你手把手教我，对不？我在东北待了这么多年，你这种南绿茶的路数我见得海了去了，一眼就能给你识破，省省吧。哥哥，你误会我了，我真的是好意。关铁蛋，你干什么？舒言哪里得罪你了？他从小在这个家长大，对你够客气了，你别蹬鼻子上脸。儿子，爸没那个本事给你撑腰长脸，但你给我记住了，谁让你跪，就站起来让他好好瞅瞅你站直了有多高。铁蛋，起床了吗？孟家有个家庭聚餐，亲戚们都想见见你这个回来的大少爷。这就是在外面养大的那个。哎呦，长得倒是不差，就是这穿着。姑妈别这么说，哥哥的衣服还没来得及置办呢，我本来想带哥哥去买的，哥哥说不用。哼，我确实说了不用，谁让你给我备那2套衣裳，整整大出2码呢？我是怕买小了哥哥穿着不舒服。哼，你穿 XL 码，我也穿 XL 码，你给我买那么大号的，是怕我勒得慌，还是怕我穿出去把你比下去？关铁蛋，你能不能别一开口就噎人？家里来客人了。好了好了，都是小事。铁蛋，妈下午带你去买衣服。舒言，你上次说想吃车厘子，我让人带的。诗涵姐，你不是跟哥哥定的亲吗？给我送东西不太好吧？你要是识趣，就主动跟家里说退了这门亲，别在这耗着。陆之涵，把心揣肚子里吧啊！我对你压根儿就没那意思，这婚我退定了，没商量。你想退，让你爸找我爸唠去，搁这跟我装大尾巴狼，你算老几啊？你给我滚回来！儿子，那家人对你咋样？不好你就麻溜回来，
爸给你炖酸菜排骨。铁蛋儿，1周后孟家要办一场答谢宴，妈给你订了一套西服，你好好打扮打扮，让大家看看我们家铁蛋多精神。哥哥，你换衣服呢？这谁的？哥哥，是我的，以前穿过1、2次，妈给你订的那套，送来的时候尺码有点不对，我怕你晚上穿着不合身，就让佣人先拿去改了。这套你先凑合穿一下，咱们身形差不多，不显旧的呢。身形差不多，你哥比我短1截，这衣服我穿上，袖子能退到小臂。你当我是来孟家要饭的，还是来打快板的？哥，我真没那个意思。你要是嫌弃，我让陈叔现在去商场给你买现成的。就是今天答谢宴2点就开始，怕是时间来不及。哼，行啊，这笔账我可记下了。你晚上就穿这个，姐要是看见了又该说你了。今天来的都是京北有头有脸的人，他爱说啥说啥，他嘴长在他身上，我管不着。我皮厚，不怕冷，也不怕人愁。倒是你这身白西装挺合适，像个办白事的。待会儿搁台上面多笑笑，别跟家里哭丧似的。这水搁那儿吧，陈叔，我用冷水拍一把脸就行。今天晌午这天挺闷，穿这短袖正合适。大少爷，要是实在没有合身的，我这儿有一套干净的工作服，黑色的中山装，比这件旧的要体面些。不用，陈叔，我关铁蛋在东北活了18年，没穿过借来的衣裳，有多大屁股穿多大裤衩，我就穿这身挺好。王总，您太客气了，这都是我姐教的好，我就是帮着跑跑腿。天啊，这是谁呀？怎么穿成这样？关铁蛋，你脑子是不是有毛病？我不是让舒言给你送西装上去了吗？送了一件起毛球的旧西装，一双踩了后跟的破皮鞋。姐，你弟这是把孟家的垃圾桶直接搬我屋里去了，你管这叫送西装？你胡说什么？今天这种场合，你穿成这样，孟家的脸面还要不要了？爸的朋友都在看着。脸面是自个儿挣的，不是靠一件衣裳撑起来的。姐，你别怪哥哥，是我的错，我今天太忙了，没顾上跟佣人交代清楚，把以前不要的衣服给放错了柜子。哥，你要是实在生气，现在去我房间换我那套备用的，行不？千万别在爸的客人面前闹腾。舒言啊，你这演的挺累吧？我没生气，我高兴着呢。我穿这身吃的舒坦，待会儿能多吃2碗米饭。这西装太紧了，我怕我放个屁都能把线伸开了，还是你留着自己穿吧。铁蛋，别跟他们吵，妈带你去后面歇着，咱不在这待着了啊。妈，我为什么要躲？我是你亲生的，今天这席不是请来认我的吗？我做主桌，名正言顺，谁爱愁谁愁。宛如啊，咱们2家也算是有几10年的交情了。是嫂子，一晃都20年了，所以有些话我当着大家的面就不藏着捏着了。这门娃娃亲是当年老爷子们在世的时候定下的，但现在时代变了，儿女的婚事总得讲究个门当户对，带得出去。舒言这孩子我是看着长大的，懂礼数，跟我们知涵站在一起，谁看了不说是天造地设。至于这位刚回来的，哼，嫂子，铁蛋刚回来，很多规矩还没学会，以后不用以后了。这位大婶，你刚才巴巴半天，意思就是嫌我穷，嫌我土，配不上你闺女，是不？你叫谁大婶？这就是你的教养？这叫大实话。这婚轮不到你们陆家开口退，我先把话撂这儿。你们不稀罕我，我也不稀罕你们。儿子，咋的了？在京北待的不顺心，是不是哪个王八犊子给你气受了？爸，没事儿，就是这边有个姓陆的，嫌我穿的土，穷的没有西服，不跟我联姻了。放他娘的屁！没衣服穿！老子前2天刚给你寄过去的3箱子老山货，哪一样不值个10万8万的？他们京北人吃了2口洋面包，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爸，你帮我跟黑省那边一叔支一声，他上回不是说想跟咱家在南城搭伙干点项目吗？地皮的事儿，我回去谈。徐广兴啊，妥了，地皮手续下周就批下来。儿子，你赶紧收拾收拾回来，爸请你整铁锅炖，大鹅都挑好了，就等你了。好嘞，爹。听明白了吧？这婚是我关铁蛋退的，就你们陆家那点门第，搁我这儿还真不够下一锅酸菜的。你刚才电话里说的那个人
是哪个于广胜？还能有哪个于广胜？铁虎岭开矿起家，现在在省城倒腾地皮那个呗。爸，你常在外面跑，没听过他名头？宗言，你也是做大生意的人，现在的年轻人在外面混了几年，随便听了个大人物的名字就往自己脸上贴金。这年头重名重姓的多了去了，一个黑省开矿的还能把手伸到京北的南城来。他真这么说，下周地皮的手续就能批下来？他跟我黑省那爹在炕头上喝酒的时候说的。于叔这人嘴严，吐个唾沫是个钉。他要是说下周，那估摸着这礼拜5手续就得全利索喽。妈，我听爸提过，南城新港那个项目最难啃的确实是个姓于的黑省老板，卡了咱们家半年。闭嘴！哥哥，于总那样的大人物，平时见一面都难。你跟赵小姐，就是那位小萌姐姐，真的很熟吗？舒言，你这话叨的挺有意思啊。我跟我赵妹子一块在雪地里撵兔子的时候，你还不知道搁那个商场买你那双起了毛球的鞋子呢。你要是觉得我耽误事儿，待会儿你自个儿去把那南城的项目谈下来，也省得爸天天搁书房里叹气，跟要散伙似的。关铁蛋，你说话能不能注意点分寸？舒言也是为了家里好，你一回来就夹枪带棒的，显摆什么？我显摆啥了？是陆家大婶上来就嫌我土，嫌我没衣服穿。嫂子，小孩子说话没个遮挡，咱们喝酒，喝酒。宗言，这酒我看今天就先喝到这儿吧。知涵，我们走。大少爷，尝尝这粥，今天早晨刚运来的新鲜牛肉，特意让厨房多放了点香油，暖胃的。谢谢你啊，陈叔。今天这粥挺香，不像前2天一股子隔夜的剩饭味儿。妈，你最近睡得不好，多吃个蛋。这个蛋我盯着厨房煮的，火候刚好，蛋黄不干。妈，大清早的少吃这玩意儿，你血压高，蛋黄里都是胆固醇。舒言这是孝顺你呢，还是想让你早点去医院里躺着？哥哥，我只是想让妈多补补，我不知道妈血压高，以前在家里医生都是这么配餐的。以前是以前，搁黑省高血压压的大爷大娘早晨都是喝小米粥吃咸菜，成天大鱼大肉的，那是嫌命长。关铁蛋，你能不能好好说话？舒言一片好心，你一回来就挑刺，怎么这个家容不下你了是不是？舒言懂不懂事儿我不知道，反正我瞅着你是不咋懂。爸昨晚在书房抽了一宿的烟，你咋不去问问他高血压抗不抗得起？光杵这儿跟个护崽子的母鸡似的，冲我嚷嚷啥呀？行了，大清早的吵什么吵？都好好吃饭。铁蛋，今天下午你妈带你去趟市中心，把衣服鞋子都置办置办。南城那个项目，于总下周来京北，到时候你要一起出席。买衣裳行，不过我得自个儿挑，别又给我置办那紧绷本的破西装，跟扎了小鬼似的，走个路步子都迈不开。舒言，下午要不要一起去？我听说你对今年秋冬新款挺熟的，去帮哥拎个包，顺便长长见识。哥哥想让我去，那我就去，只要哥哥不生气就行。我不生气，我这人脾气最好，谁对我实诚，我加倍还他。谁要是跟我玩虚的，小子还活着呢。听我爸说，你搁京北当上大少爷了，怎么电话里听着跟要被人卖了似的？活得挺结实，天天有精装绿茶喝，管饱，就是嘴巴有点淡，没啥味儿。就你那脾气，能喝得下绿茶？你这根儿就不是长在温室里的苗，往那儿一栽，不得把人家花盆给撑炸了？我刚下飞机，搁京北这破地方，连个正经大蒜都吃不着。明天中午有空没？出来整一顿，我高低带你吃顿肉，给你补补。行，你定地方，别整那些法式意式的，我塞牙缝都不够。到时候别让人家一盘盘的往上端，那玩意儿吃着糟心，跟哄孩子似的。放心吧，订了个胡同里的私房菜，老板是咱黑省老乡，管够，你就穿你那身土老帽的衣裳就行。姐，你别生气了。哥哥可能就是不习惯京北的规矩，过阵子就好。今晚的晚宴我自己陪爸去就行，你别跟哥哥一般见识。他从小在外面长大，没人教他这些。装你就使劲装，等哪天大雪下来，我看你这白西装上能沾多少泥。哎呀妈呀，可算来了！瞅你这脸，怎么比在铁虎岭的时候还黑了？孟家不给你饭吃啊？哎呀，别说了，天天净吃那些花里胡哨的西式排盘，压根填不饱肚子，跟喂小鸟一样，一小碟一口就没，吃完心里还堵得难受，真糟心。我点了个大拉皮，一个杀猪菜，还要了个锅包肉，你看看还要加啥？今天姐妹们请客，管饱敞开造，不用给我省钱。那啥，再来俩大蒜，没蒜蒜这肉都吃不香，生剥的那种，瓣大点的。
之涵，我就说这地方不正宗，一股子酸菜味儿，闻着就倒胃口。孟舒言非说这儿的私房菜有特色。哟，这不是关大少爷吗？不在孟家别墅里待着学规矩，跑这儿来吃大蒜。傅阿姨昨天说的还真没错，这骨子里的土腥味儿，洗多少遍也洗不净，跟烙饼一样，翻个身还是那股子味儿。你哪位呀？说话这么大味儿啊！大马路上没盖井沟，把你给露出来了。我怎么瞅着你这脸，跟京剧里那孙太娘似的，白的瘆人。你算什么东西？跟个土包子坐一起，嘴还挺脏。我是你姑奶奶，再指一个试试。信不信我让你那鼻子直接埋在拉皮里，再也抠不出来了？你朋友就是这素质，这里是京北，不是你们东北的火车站，说话能不能有点分寸？那啥，陆小姐，我朋友啥样不用你管，但我知道不请自来，搁人家饭桌前挑三拣四的，在我们那儿叫缺心眼儿，搁你们这儿就叫有教养了。这位钱姑娘要是真觉得味儿大，出门右转是胡同口，那里有个垃圾桶，挺适合她待着的，那味儿更冲，她指定能适应。关铁蛋，不跟你们这群没素质的人讲话。丽丽，我们走。大少爷，您这玫瑰是大小姐从法国空运回来的，金贵着呢。成天搁后院鼓挠这些带刺的玩意儿，就知道往高蹿，既不能填肚子，也不能做衣裳，一点用处没有。我干脆把这块地全刨开，栽点水萝卜、小春葱，再过2月大葱一冒头，蘸农家大酱跌着吃。哪是这些中看不中用的洋花能比的？贼拉解馋。可是，甭可是了，阿姨，去帮我接桶水来。关铁蛋，你疯了！这是我养了3年的戴安娜，你竟然把它拔了！你知不知道这花多贵？哥哥，你就算再不喜欢姐姐，也不能拿这些花撒气啊！这些花是姐姐的心头肉，你把它毁了，姐姐该多难过啊！我那屋本来就晒不着太阳，全叫这几颗刺疙瘩挡得严严实实，晌午头屋里都黑黢黢的，不开灯啥也瞅不清。我薅掉它们，就为屋里能敞亮透风，懂没？这堆花杵在这儿，把太阳全挡严实了，跟院子里那些成天不务正业的顾色一模一样，净搁这添乱碍事。你少找借口！你个乡巴佬，你懂不懂这些玫瑰值多少钱？你一辈子也买不起一朵，你就是嫉妒。姐，我打算搁这片地里都种上大葱、水萝卜，等收完熟了匀你2大棚，到时候你就明白了，是你那戴安娜重看，还是我这萝卜脆生水灵啃着过瘾解馋。爸妈，你们快出来看看啊！哥哥把后院砸了，他要毁了孟家的花园。今儿个就算把天王老子搬来，这块地我也铁定刨开。大葱籽儿我都已经撒土里了，谁要是敢给我刨出来，我就把腌菜大缸挪后院来。到那时候，这大别墅里头成天飘酸菜味儿，你们可别嫌冲啊！这可是咱黑省的地道老味道，定给你们造的满嘴流油，越吃越得劲儿。大少爷，这缸可真沉，少说也有200斤，沉点好啊，沉点压的实。谢了啊，兄弟，改天等我这酸菜腌好了，请你来整一顿酸菜白肉。那感情好，我是山东人，就好这一口酸的。不过大少爷，你搁这儿弄大缸，孟总他们真不介意？他们乐意介意就让他们介意去，我该腌就腌。这地块是我个实打实刨开的，大缸是我掏钱置办的，白菜也全是我搁菜市场整车拽回来的，一丁点不碍着谁。哥，你搁这儿折腾啥呢？这大缸这么脏，上面还有鸡屎味儿，你搬进院里，隔壁温大爷家要是投诉，爸又该不高兴了。你鼻子是属狗的，隔着2楼都能闻见鸡屎味儿，这叫窑烟味儿，土生土长的泥巴味儿。你要是嫌这味儿呛得慌，直接把窗户焊严实得了，省得外边风飘进去，把你那金贵脸蛋子吹粗起皮。哥，我是好心提醒你，咱们家这小区是有物业规矩的，不能在院子里放这种。小宋，帮我接一管子凉水来，大白菜得洗干净，泥沙不洗净，腌出来的酸菜牙碜。哥，你竟然在后院腌酸菜，简直太过分了！后院那么宽敞，不用来腌白菜可惜了。你不懂这冬天被雪砸过的大白菜，再用大缸腌制出来的酸菜有多香，这是老一辈传下来的老法子。你要是不愿意，等腌利索了，你半口都别沾。我拉上陈叔、小宋在后院架锅，咱仨敞开了吃。
大少爷，你这脾气跟我们山东大汉一模一样，真痛快。小子，你这锅里准的啥呀？大老远就闻到一股子正宗的酸菜排骨味儿，把老子肚里的馋虫都勾出来了。黑省酸菜排骨，大爷，您这鼻子可真好使。废话，老子在哈市待了30年，这味儿一闻就知道是地道的老林子酸菜。孟宗岩那小子天天往我这儿送什么法式红酒、瑞士巧克力，一股子香水味儿，闻着就犯恶心。顺便烧双筷子，我这肉老多了，我一个人可造不完。不错，是这个味儿。你就是孟家刚找回来的那个大少爷，跟孟宗岩那副奸商样一点都不像，看着顺眼。我是我养父带大的，我身上没孟家的血腥气，只有泥土味儿。舒坦，这排骨炖得透，酸菜够劲儿。小子，你养父是谁？哈市老林子里的关守田。大爷，你听过？关守田？那老小子还没死呢，当年在黑省他可是出了名的刺头。他是我黑省内爹，他没上过几天学，但会做会疼人，不像京北这帮人，吃个饭还得数着米粒，说话还得弯弯绕绕的，老累疼了。温老，您怎么在这儿？孟宗岩，你这后院风水不错啊，大白菜采得结实，酸菜炖得也透，比你送我的那些高档垃圾强多了。温老，您要是想吃，我让京北饭店的主厨天天给您送。这大冷天的，搁后院蹲着吃多不卫生，仔细冻着了。去，少拿那些厨子糊弄我，人家的肉里没这股子大老粗的劲儿。你小子做生意精明，养儿子倒是一塌糊涂，放着这么个实诚种不要，天天把那个抹了香水的假玩意儿当个宝。你要是没事儿就回屋吧，后院风大，你那金贵身子要是吹感冒了，大姐又该赖我拔了她的法国玫瑰，引来邪风了。温大爷，明天中午还来不？明天我整铁锅靠大酱，就这刚出地的小水萝卜。来，怎么不来？小子，明天给我留2个大蒜，没大蒜那大酱吃着没灵魂。铁蛋，你跟温老怎么搭上关系的？你知不知道他是谁？他一句话，咱们家在南城那地皮的项目明天就能过。爸，在我眼里，他就是一个爱吃酸菜排骨的隔壁老头。你想用一锅肉换地皮，那你自己翻墙过去送啊。小子，你这马后炮用的挺溜啊，跟你爹关守田当年在学校里跟人打架的招数一模一样，竟使些阴招。大爷，这叫兵不厌诈。再说了，我爹那是老实人，他要是使阴招，当年能被我那亲爹骗去东北待了18年。哼，少跟我扯陈年旧账。孟遭言那小子今天中午又让我那不孝儿给我送了2箱高档海参，说是补身子。老子最烦吃那黏糊糊的东西，跟吃大鼻子似的。下午你跟我翻墙过去，把那2箱东西扔回他院里。大爷，送上门的东西不要白不要，海参不好吃，拿来喂猫，猫不吃，明儿给我拿去冷面馆换2碗大拉皮。这大蒜带劲儿，比孟家那股子香水味强。哥，爸听保姆说你中午没吃饭就出来了，特意让我把打球时带的燕窝给你送来。哥，你就算再想下棋，也别跟这儿和这些大爷瞎凑合啊，这儿多不干净。咱们回去，爸今天请了私房菜的主厨来家里，比这儿体面多了。年轻人，你身上那身白衣服是去出门的还是去出殡的？老爷爷，您怎么能这么说话？我是来找我哥哥的。哥哥？你管他叫哥，那你管孟宗岩叫啥？孟宗岩穿鞋不认人，养出来的种倒是挺会穿衣服。怎么嫌这胡同脏？脏你就别把车开进来，这路是公家的，你那车屁股要是再往后退1寸，老子今天就把你这轮子给卸了。老先生，您讲点道理好不好？我只是来送东西，您怎么能骂人呢？骂你？老子当年在重工业部当厂长的时候，孟宗岩还在东北林子里倒腾木材呢。回去跟孟宗岩说，以后少往老子院里扔垃圾，还有别天天穿得跟个纸扎人似的出来晃荡，看着就败兴。苏妍，听见没？大爷让你麻溜的滚蛋，别搁这显眼，脏了人家的地儿了。诗涵，你怎么了？从刚才起就一句话都不说，那个老头也太不讲理了。哥哥也是，就坐在那儿看着我被外人欺负，连一句话都不帮我说。舒言，你刚才认出那个老头是谁了吗？不就是一个不讲理的胡同老大爷吗？顶多是个退休的老工人，脾气怪得很。退休老工人，那张老脸上那道疤是当年在东北重工基地被铁水烫伤留下的。我爸书房里有一张当年部里老领导的合影，他就坐在正中间，连我爸的老板当年也得管他叫一声温老。志涵，你没认错吧？他怎么可能跟铁蛋那种人在一块下棋？不仅下棋，
他还吃了关铁蛋在后院炖的酸菜。诗涵，就算是温老，那也是看在哥哥是孟家大少爷的份上。他连孟宗言送的海参都当垃圾扔出来，你觉得他会在乎一个孟家大少爷的名头？以后关铁蛋的事，你少在外面掺和。还有昨天那西装的事，我妈已经问过佣人了。诗涵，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只是……行了，别解释了，我累了，让司机先送我回家。小子，下雪了，明儿个大葱地里得盖一层被子。盖呗，雪下的越大，明年的葱越甜。宛如，不是我说你，这院子里怎么一股子大葱大蒜的泥巴味儿？咱们孟家在京北也是有头有脸的，让外人进来闻见这味儿，还以为进了菜市场呢。大姐，那是铁蛋儿在后院种的一点小菜，说是新鲜，自己吃着方便。菜市场2块钱一捆的玩意儿，值当把好好的戴安娜玫瑰给刨了。我看是骨子里那股小家子性改不掉。舒言就从来不折腾这些脏东西。大姑，今儿咋起这么早？一早上搁这大葱大蒜续的个没完，咋回事啊？昨晚吃肉塞牙了，跑我跟前消食来了是不？铁蛋儿，怎么跟长辈说话呢？长幼尊卑的规矩，你爹没教过你？我多嘴问一句，当年我东北老爹刚在哈市打拼起家的时候，你搁老家扣大棚，满院子全是大粪味儿，那时候你咋不嫌呛得慌呢？宛如，你听听，这就是你们找回来的好儿子，一开口就揭长辈的短，有没有点教养？大姐，短，有没有点教养？大姐，铁蛋他不是那个意思。可不咋的，我就是这意思。大姑，今儿特意领着志强哥过来，又是寻思让我爸给安排活是吧？先别急，咱头一桩事儿，先把当年那点旧账掰扯明白再说。这是什么东西？16年前你在哈市鼓捣大棚，跟我东北老爹借3万块钱，那借条还在呢。当初白纸黑字写的明明白白，2年之内就得还清。大姑，这一晃14个2年都过去了，你那大棚是干黄摊了，还是记性跟着埋大棚粪堆里头忘了？一家人提钱多伤感情。再说了，你爸现在这么大产业，还在乎这3万块钱？大姑，咱东北有句歇后语，光屁股推磨转圈丢人。你今儿要是能把那3万块连本带利1分不少还上，我立马把院里大葱全薅干净，踏踏实实给你赔不是。要是拿不出钱，那后院这些大葱你就天天闻着吧，还得使劲往鼻子里吸，听明白不？铁蛋儿，大家都是亲戚，说话别这么冲。你刚从东北回来，可能不了解京北这边的圈子，这做人做事儿得讲究个格局。大姑当年那钱也是为了家里投资，现在你志强哥我在京北这边混的也不差，你提那些老黄账真挺没意思。哥们儿，你这身衣裳是不是前门大肉蚱30块钱一件批来的？你瞅那 logo 上的 G 字都快磨成一个圈了，也太糊弄人了。你懂什么？这是当季高定。你要是觉得在孟家待着憋屈，我可以介绍你去我那边的物流公司当个调度，虽然风吹日晒的，但适合你，接地气。哥们儿，你舌头要是捋不正，说话秃噜反账的，用不用我领你上后园酸菜缸蘸点汤，给你消消火气，顺顺舌头？你想干什么？没啥别的事儿，就是想好好教教你，在咱铁虎陵这块地界，硬装大尾巴狼能落着啥好下场？你胡说八道！我胡说？我手机里还有你当时蹲在洗脚城门口抱头痛哭的照片呢，用不用我发到家族群里，让2叔3舅他们一块研究研究你的格局？哥们儿，干调度听着是挺好，起码不用后半夜蹲洗脚城门口等着别人送钱，这活你自个儿留着干吧。我瞅你天天跑腿打杂正合适。你看看他，这成何体统？志强好心给他介绍工作，他竟然血口喷人！哼，玩栽赃抹黑这套，孟舒言可比你玩的明白多了。你搁我跟前压根排不上号。今儿晌午我约了温大爷在后院蘸大酱吃，你俩要是乐意留下，一起啃水萝卜管够。要是嫌这味儿冲得慌，大门搁那边呢，麻溜自己挪步走人，我可不送。宛如，今天这事儿没完。铁蛋，大姐她毕竟是你大姑，你今天把话说得这么死，回头你爸在亲戚面前面子挂不住。妈，拿着，这节甜，我都削干净皮了。当年大姑借那3万块的时候，我才6岁。那年哈市的雪老大了，我爹为了给我攒学费，大半夜钻林子给人家扛木头，10根手指头全冻得裂口子淌血。那时候我爸在京北置办下10套房子，大姑也在老家盖了崭新的小楼，他俩谁能惦记起来哈市还有我这么个冻得遭罪的孩子？铁蛋儿，妈不知道这些，妈当年我养父把我拉扯的一点不差，我从来没缺肉吃少衣裳穿，
今天跟大姑掰扯这笔旧账，根本不是图那3万块钱，就是想让大伙儿都看清楚事儿。孟家这帮亲戚，不论是谁，盯着的全是我爸兜里的钱，压根儿不是什么实打实的亲情血脉。这个儿子跟舒言完全不一样，舒言会哭会撒娇，可铁华就这么硬邦邦的站在这儿，像一块生铁，水泼不进，风吹不倒。铁赞，妈知道你委屈，下午妈带你去市中心买几身换季的衣服好吗？行啊，去呗。不过妈，咱先说好了，那种门口带保安的高档铺子我可不带进的，里头连个舒坦落脚的地方都没有，挑件衣服跟偷东西似的，浑身不自在。那你想去哪里？哼，咱就去老街服装城，那边衣裳料子厚实，上身暖和舒坦。跑什么啊，小妹妹？大半夜的送水多累，哥疼疼你，给你200块钱买糖吃。你放开我！再不放手我喊人了！喊人？这大半夜的你喊给谁听？孟宗言是我亲舅舅，这院里谁管得着我？关铁蛋儿，你大半夜不睡觉拎个铁锹干什么？我去瞅瞅下午栽的大葱生没生虫子，虫子没见着，反倒撞见个大个绿腚瓢虫搁在泥地里拱来拱去。妹子，水送完了，送完赶紧推着车离开，这块有人得狂犬病了，逮着人就乱咬。姓关的，你少搁这装大尾巴狼，一个送水的丫头，我跟她开个玩笑怎么了？你大惊小怪的，是不是皮痒了？志强哥，下午在客厅那件古驰衣服显摆的还没过瘾，大晚上又跑这儿来瞎忙活撑场面了。哥，志强哥，你们别动手，志强哥喝多了，他不是故意的。哥哥你千万别冲动，爸要是知道了又该生气了。哎呦我去，舒言，你来的可真赶巧。方才那姑娘喊救命那会儿，你躲柱子后头跟块石头似的，一动不动。这会儿我铁锹都拎手里了，你反倒钻出来装老好人劝架了。我刚下电梯，什么都没看见，我只是不想让家里闹起来。那今晚这事儿我就不跟爸多说半句。哥哥，你在干嘛？我没疯，我说了不跟爸说，我自己个儿动手解决，这叫铁壶岭规矩。这里面有10万，以后别去那些乱七八糟的地方，也少跟那些不三不四的人混在一起。孟家每个月会按时往这张卡里打钱，在京北兜里没子儿，走哪儿都让人看不起。爸，这钱是给我的还是给志强哥的医药费啊？跟志强没关系。昨天你大姑哭着给我打2个小时电话，关铁蛋，你动手打人还有理了？这里是京北，不是你撒野的黑省大车店。大姑哭是因为志强哥那30块钱的假古驰在灌木丛里刮烂了，他心疼。爸，至于这张卡，你还是留给舒言，他那高档秋鞋每个月得换3双，我这一双老头鞋穿3年都不带坏的，用不着这么多钱。关铁蛋，你别给脸不要脸，这是爸给你的零花钱，免得你出去跟个叫花子似的，天天在胡同口跟那些下棋的大爷混在一起，丢人现眼。你那朋友赵小萌，人家出门开的是跑车，你兜里连张打车票都掏不出来，你觉得合适吗？怎么不合适？赵小梦开跑车，我坐公交，最后不都得在冷面馆里碰头？姐，你那跑车副驾驶上坐的人哪一个是冲着你这个人去的？哼，不都是冲着咱爸的皮夹子吗？我兜里没钱，但找我的人冲的都是我关铁蛋这个有血性的人，这叫干净。哥哥，爸也是为了你好，你要是嫌钱少，我这还有几张卡，我可以先借给你。可拉倒吧，苏妍呐，你那卡里那俩钱哪一分是你自己个儿挣的？拿着爸妈血汗钱搁这跟我装大了，你心里不突突啊？我要是花你这钱，回铁壶岭我养父指定拿皮带抡死我。他打小就教我，有手有脚就得自己挣，吃软饭的那都叫面条。铁蛋，你非要跟家里分得这么清？妈，不是我分得清，是孟家这锅饭里面掺了太多沙子，吃着硌牙。舒言，拿去买鞋吧，别天天穿个白西装搁我跟前晃悠，跟个纸扎人似的，看着就败兴。老姜，忙着呢。哎呀，大侄子来了啊！这就是你爹从那边给你寄来的真玩意儿？那还能有假？你瞧瞧这松子和榛子，个个饱满，没一个空壳。还有这黑木耳，都是老林子椴木上摘下来的，泡开了跟巴掌一样大，地道，这味儿太正了，比我在京北那些高档干货店里买的那些洋玩意儿强100倍。大侄子，这批货哥全要了。你搁店里代销，卖出去了，咱俩28分。孟家嫌我穷，不给我零花钱。孟家那帮玩意儿，脑子指定是缺根弦儿。
放着你这么个实诚种不要，偏要惯着个成天抹香水的货。来，大侄子，整一口，今儿哥做东。老姜，你都搁京北20多年了，觉得这儿好不？好个屁！这嘎子的人说话全揣着心眼子，都隔着一层肚皮。你跟他掏心窝子交实底儿，他净跟你扒拉小算盘。要不是为了供娃念书，老子早回铁虎岭猫东去了。大侄子，你听哥一句劝呐，孟家那嘎达不是你待的地方，那地方冷，跟冰臼子似的。我知道冷，但我得把属于我的那18年账算清楚了再走。我不执着于拿回什么，我只想告诉他们，有些东西是我应得的。等这锅粥熟了，我拍屁股回黑省，大口吃肉，大口喝酒，那才叫活人干的事儿。好，哈哈哈，有骨气！就冲你这句话，下周于广胜那闺女过来，哥在店里给你摆一桌最地道的杀猪菜，咱们把京北这帮装蒜的全给他整趴下。有些话我不知道该不该说。爸，今天下午我去南城办事，刚好路过老街那边。有话就直说，别吞吞吐吐的。他去那儿干什么？孟家是少了他吃还是缺了他穿？跑去那种下九流的地方当苦力，嫌孟家丢人丢的不够。我也问过哥哥要不要给他拿点零花钱，可哥哥不领情。我是怕别人看见了，说咱们孟家逼得他去冷面馆扛包。不像话！关铁蛋，你今天下午去哪儿了？去挣烟钱了。爸，这是3000块钱，今天刚结的现钱。我搁你这儿住可不白住，这是下个月的房租和饭钱，你数数。你把这脏钱给我拿走！我在京北做生意20年，还没沦落到要靠儿子在冷剑馆扛包来交房租的地步。脏钱？爸，这钱是老姜冷剑馆一碗意面卖出来的，每一张的是老百姓的汗水，不脏。倒是有些人的钱搁在卡里挺光鲜，拿出来一闻，全是洗脚水和蒜鸡味，那才叫脏。哥哥，爸也是心疼你，怕你累着。今儿个下午在冷面馆门口，那辆白色的宝马在街角停了半个钟头，那是你的车吧？要不要我让老姜把门口的监控调出来，给你那张焦急的脸来个特写？我只是刚好路过的挺巧。爸，这钱你要是嫌脏，就让淑人拿去，他正好缺钱去堵他表哥在洗脚室的窟窿。我的手脚干净，挣的钱也干净。这孟家的门，我要是想进，就堂堂正正跨进来；我要是想走，连根葱都不会给你们留下。陆家那边怎么说？老爷子今天早上又进 ICU 了。哎呦，这可怎么办？南城的地皮的项目全指望老爷子签字呢。妈，我刚打听过了，唐人堂那边的几个老中医都看过了，说老爷子这是陈年旧疾，冬天肺气不足，得用正宗的野山参吊着气。陆家现在满京北地找50年的老参，只要有货，价格随便开。50年的老参，那都是可遇不可求的东西，现在有钱都买不着。哟，大清早的又搁这儿开动员大会呢。哥哥，你回来了。回来了。哥，你这又是从老姜那儿弄回来的烂枣根？不懂就别瞎叭叭。这是我爹前天托铁虎岭的邮政绿色通道寄给过来的，老林子里的土参，专门拿来泡酒驱寒的。铁蛋，这参长得怎么跟草根似的？真的是野参？妈，真正的野山参在老林子里长几十年，哪能跟商场里那些用化肥催出来的一样白白胖胖？以老纹细，须子硬，这在黑省叫铁线纹。虽然看着磕碜，但药力足，一根能顶市面上那些西洋参10根。陆家找的是救命的老参，你这连个包装都没有，用报纸包着的烂草根也敢叫野山参？拿去送人，不被陆家打出来才怪。这是我留着给温大爷跑酒用的，人家温老头识货，昨天还说他那老寒腿今年冬天好多了，全靠我这大蒜和这野参酒。铁蛋，你这生还有多少？没了，就这一包。爸，你甭惦记这玩意儿，我爹说了，这玩意儿是用来救命的，不是拿来倒腾做买卖的。要是让那些心眼不正的玩意儿拿去送礼，这参在土里长了50年，指定得憋屈的不行不行。哥哥，你真在这儿啊？知涵姐今天刚好去我们家，听说你在这儿，特意过来跟你打个招呼。打完招呼了呗，打完了赶紧回吧，别搁这儿碍眼了。这街上大雪呼呼的，你那高档呢子大衣要是蹭上雪水，可就白瞎了啊！哥哥，你说话怎么能这么难听？知涵姐现在正为陆爷爷的事着急呢。你手里这袋黑乎乎的蘑菇，一股子烂树叶子味儿，你还非得拎在街上晃荡，要是让别人看见了，还以为咱们孟家的大少爷沦落到在街上卖山货了呢。哎呀，
哥哥，对不起，我真不是故意的，这雪地太滑了，这蘑菇洗洗应该还能吃吧？舒言，你刚才说这蘑菇是一股子烂树叶子味儿，本来就是嘛，一股子土腥味儿，看着就很脏。这叫极品洋堵菌，在老林子里一年也长不出几百朵。这是我黑省那爸在林子里趴了3天3夜才采了这一袋，是拿来给温大爷补气用的。舒言，你刚才这一脚踢掉的不是2个干蘑菇，踢掉的是温大爷明天的药膳。这就是你们在老街采完之后又捡回来的东西？你爷爷在 ICU 里躺着，医生说要是再没有正宗的老参和顶级的洋堵菌吊着肺气，这冬天就熬不过去了。我们求遍了京北的中药行，连个野参须子都没见着。结果呢？这是温老大夫亲自看过的，这叫雷之菇，50年的老林子里，被雷劈过的腐木上才能长出1、2朵。关省田那个老小子把能救你爷爷命的药送到了孟家，结果被你们当成垃圾一脚踢在泥里。陆叔，这不就是2朵烂蘑菇吗？陆叔，这不就是2朵烂蘑菇吗？您怎么能动手打舒言？我不光打他，我还想打你。之涵，明天早上你备上一份重物，亲自去一趟孟家，去求关铁蛋，哪怕是跪在孟家后院的大葱手里，你也得把那只野山参给我求回来。求不回来，你这陆家大小姐的名头以后也别要了。之涵啊，你坐，快坐。陈叔，快去给陆小姐倒杯热茶，用前天送来的雨前龙井。刘阿姨，不用麻烦了，我今天过来是专程来找关铁蛋的。哼，找我干啥呀？关铁蛋儿，那天在答谢宴上，还有前天在老街，我的态度不好，我跟你道歉。哎呦喂，陆小姐，你今儿这腰弯的挺深啊，咋的？今儿个不嫌我身上有土腥味儿啊？不嫌我连件立正的西服都没有了？之前是我眼界窄，不知道关叔在黑省的为人。我爷爷在医院里，现在需要你手里那只野山参，只要你肯让给我，价格随你开。南城地皮的项目，我们陆家也可以让出2个点给孟家。哎呦我去，2个点儿！你们做生意的是不是觉得这世上啥玩意儿都能用点来算啊？你爷爷的命值2个点儿，那当年我爹在老林子里差点让狼秃了才挖出来的参值几个点啊？铁蛋，妈，你别吱声，这儿没你的事儿。陆小姐，退婚是你妈当众提的，我也应了，这叫一别两宽。现在你又跑过来求参，咋的呀？陆家的规矩就是买卖不成，交情还在呗。陆之涵，你想要那参也不是不行，但我不卖。我关铁蛋虽然穷，但我不缺钱花。我那冷芡馆1天的流水够我买2捆葱1斤大蒜的，我活得挺舒坦。那你想要什么？只要我们陆家有的，你尽管开口。哼，我今儿就要讨个公道。当初我刚踏孟家门口那会儿，你斜倚着车板子，张口就埋汰我，说我是黑省来的糙老爷们儿，半点规矩不懂，压根儿不配登你们陆家的门。还有孟采的洋堵菌，前天在老街一脚把我养父采的洋堵菌踢泥里，他说那是垃圾，一股子烂树叶子味儿。你们俩一个嫌我人土，一个嫌我药脏，现在求到这药上来了，不觉得膈应得慌吗？关铁蛋，那是个意外。舒言他是不是意外，你心里门清。那根老参，我昨儿下午就给温大爷送去了，温老头当场就掏出来泡上56度散装2锅头了。我的妈呀，估摸着这会儿那参早就在酒坛子里头泡得透透的了，贼入味儿。你把他送人了？可不就送出去了吗？温大爷跟我那是实打实投脾气，他乐意啃我大蒜，我送他野山参，这不就是礼尚往来的事儿吗？陆小姐，你要是真稀罕这参，自个儿去隔壁温大爷家打听打听呗。不过我可得跟你提一嘴，温老头脾气贼冲，一点就炸。要是让他知道这餐当初被你们瞧不上，还说成破烂玩意儿，他手里那杆旱烟蛋锅子，保不齐直接往人脑袋瓜子上抡。陈叔，赶紧送客！今儿晌午那头大蒜辣得我嗓子眼直烧，我得上后院浇浇水去，降降火气。
太太，张嫂，怎么了？是不是家里缺什么东西？不缺，什么都不缺。太太，我憋不住了，我要是再不说，我这良心一辈子都过意不去。你这是干什么？快起来！我不起来。太太，大少爷刚回来那天，那套被换掉的西装，其实不是佣人挂错的。你说什么？西装怎么了？是二少爷。那天下午，大少爷的西装一送过来，二少爷就进了衣帽间。他让我把大少爷拿去改尺寸，然后把他的旧西装挂进去。他还跟我说，要是大少爷问起来，就说是佣人粗心挂错了。舒言，他为什么要这么做？舒言，他为什么要这么做？二少爷说不能让大少爷在宴会上把他的风头抢了。大少爷昨晚在车库里看见我为儿子凑医药费在偷偷哭，他一句话没说，下午就去老街拿了这包松茸和这500块钱给我。大少爷是个实诚人，他受了这么大委屈，连个响都不放。太太，二少爷逼我的时候，还拿我儿子的工作威胁我，我真的不是故意要瞒着您的。这和当年我升官铁蛋的时候，关老头从林子里带回来的味道一模一样。太太，二少爷穿的那套白西装，现在还在干洗店送回来的袋子里放着，吊牌都还没拆呢。张嫂，你起来吧，去把二少爷那套西装从储藏物拿出来，就放在客厅的茶几上。爸妈，姐姐，你们怎么都不说话？今晚怎么没开灯？舒言，这衣服眼熟不？爸，这不是哥哥宴会那天穿错的衣服吗？怎么搁这儿了？哼，舒言，张嫂今天下午把什么都跟我说了，你竟然还拿他儿子的工作威胁他。妈，我没有，张嫂她胡说，她是因为我前天说她洗衣服不干净，故意怀恨在心。干洗店的收据上，送洗人的名字写的是你，吊牌上的防伪码跟铁蛋那套定制西装是一模一样的，你穿的那套就是铁蛋的。妈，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是害怕，我害怕哥哥回来之后你们就不要我了。我在这个家里过了18年，我什么都没有，我只有你们了。我看到哥哥那么能干，连温老都护着他，我心里慌啊。妈，你打我吧，你骂我吧，别不要我。舒言，别嚎了，大冷天的，省点唾沫星子吧。你刚才说啥？你害怕？你怕我回来抢了你的地方，所以你心慌？哥，我真的是一时糊涂，我没想害你。一时糊涂能把账算得这么细，那你这脑子可真够使的。第一桩，我进门第一天，你递给我一双起满毛球的旧拖鞋，当着全家和佣人的面说哥哥刚回来，家里情况我慢慢给你介绍。你那是介绍呢，还是先给我立个下马威，让大家都瞧瞧这个甄少爷是个穿破鞋的穷鬼？哥，那是个误会，我以为你穿不惯新的。第二桩，第二天二姑大姨来，你给我整了2套大2号的衣裳，袖子退到胳膊肘，你在旁边叹气，说哥哥以前没人教。怎么，大2号的衣裳能保暖，还是你想让亲戚们觉得我关铁带连个尺码都分不清，是个废物？第三桩，答谢宴，妈特意给我定的尺寸，你让张嫂改小了，然后自己穿在身上。还有前天在老街，你一脚把我东北那坝在林子里趴了3天采的吉锦洋杜鹃踢进泥里，说那是垃圾，一股烂树叶子味儿。关铁蛋，你少说2句行不行？舒言已经知道错了，他也跪下了，你非要把他逼死才满意。姐，你心疼了，他跪下是因为事情败露了，瞒不住了，
要是张嫂今天下午没跟妈说实话，这会儿跪在地上挨训的，怕是我这个不懂礼数的东北糙汉吧。舒言，你这不叫害怕，你这叫会算计。你把害怕当成你的牌，打得挺顺手。可惜我关铁儿不吃这套，回你的阁楼去吧。地毯挺贵，别给张嫂增加工作量，洗起来费劲。舒言，今晚怎么不喝汤？你妈特意让厨房给你炖的。爸，我胃有点不舒服，喝不下。我吃点白米饭就行。爸，南城那地皮的事儿，陆家今天下午把合同发过来了，那边的签字还是没盖章。小关搁家不？老子今天包了猪肉大葱的饺子，刚出锅，翻墙过来吃俩，大蒜都给你剥好了。大爷来喽，等我半分钟，我带2个冻梨过去。铁蛋，大年30，好歹在家里吃口饺子再走。妈，你们这儿的饺子是用虾仁和干贝包的，太精细，不顶饱。温大爷那儿的猪肉大葱油水大，适合我这胃口。吃吧，都愣着干什么？关铁蛋，你这志愿是不是写错了？以你2模的成绩，留在京北上个985是稳稳当当的。你爸在京北也有些产业，你回黑省那大冷天的地方干什么？老师，我没写错，我爹搁哈市呢，我就寻思挨他近点儿。再说那边雪下的贼拉厚，玩雪甭提多过瘾。胡闹！高考是一辈子的事，怎么能因为雪大好玩就随便做决定？你爸，孟总知道这事儿吗？志愿我自个儿填，用不着他瞎操心。老师，您直接帮我递上去就行。搁京北待着，天天愁着有些人那副嘴脸，我连大蒜都嚼不出香味儿。铁蛋，你怎么把第一志愿填到哈尔滨去了？京北这么多好学校，你留在妈身边，妈以后也能天天给你做饭。妈，老家学校挺好，航天专业出名，我养父当年就想去，没去成。可是京北不仅好学校多，知名度也高，我和你爸也想好好陪一下你。填了就填了吧，随他去。他骨子里那股泥土味儿，京北的暖气反正也捂不热。走了好，走了，这个家就还是我的。哥，听姐说你后天中午的火车回哈市啊？咋的，舒言？你要去站台给我送2瓶大蒜不？关铁蛋，你折腾了这3个月，把大姑赶走，把志强哥送进医院，连我都给弄到了贝因的阁楼上。可结果呢？你还不是得像个要饭的一样，自己卷铺盖滚回你那穷乡僻壤去？你以为你认识温老，你手里有2根烂参，你就是孟家的大少爷了？这别墅，这公司，还有爸妈手里的卡，到头来全都是我的。舒言，你在这儿站着，身上那股子馊味儿，比我后院的酸菜还大。你觉得你赢了？难道不是吗？你赢个屁！你在这儿过了18年，连吃个大白水蛋都得看大姐的脸色，连穿件衣裳都得偷我的。我走是因为这地方太小，装不下我关铁蛋。你留在这儿是因为你除了这3层洋楼和爸妈的口袋，你连个能站直了喘气的地方都没有。你守着孟家这口枯井过一辈子吧，等哪天孟家的生意不行了，你连去大排档倒腾榛子的能耐都没有。儿子，这儿呢，爸搁这儿呢，爸搁这儿呢。大侄子，你爸昨天下午就开始炖那只大鹅，这会儿锅底下的火还没灭呢。爸，我回来了。回来好，
回了咱就回老林子猫东去，走，回家造铁锅炖去。